的抓住王田香领路。王田香赶紧说，现在5人已经死了3个了，连日本人都不相信龙川了。龙川来求庄就是为了宝藏，只要吴志国把求庄的秘密告诉自己，他就可以利用日本司令部和情报部对龙川的不信任弄死他。王田香背过身给吴志国拿笔时，吴志国一个反手把他打晕前一枪，正要开枪，守卫冲了进来。吴志国挣脱了捆绑的铁链，杀气腾腾地冲了出来。此刻的他宛如一匹狼，一路杀到了李明玉的房间，掀开了盖着的白布，深情地看着李明玉苍白的面容，回想着他对自己温柔而决绝的主张。他曾问李明玉，他信仰的那个主义有那么重要吗？李明玉称那是个全新的世界，鼓励吴志国一定要活下去，好好的看着他。吴志国无奈自己来自狼窝，这辈子注定入不了他们的人道。李明玉告诉他，只要放下过去，都能重新活过。突然一声枪响，吴志国被龙川袭击，他看着仇人，像狼一样嘶吼着，刚举起枪，又被王田香打中。吴志国最终满身是血倒在了李明玉身旁，这是他这一生最温柔的归宿。